今年我终于考上了传说中的武林高中，而今天则是社团博览的那一天啊！哇！同学对美术，等等。客官，朝您印堂发黑，面有神色，定是与我辈有缘，所以给你讲美术社都在干嘛哦。跟刚说的完全没有关联，这个连任好难拒绝啊。说到美术社，大家的印象可能都还停留在比较传统和严肃的作画上，但其实美术的范畴是更广的。就我们社团来说，跟画图有关的表现手法都算在内哦。水彩、炭笔、漫画、插画、绘画、设计、概念艺术等。此外，我们会有去看展览的社游，自由参加的课后课等，是个压力不大的星河小社哦。其实我们的核心目的是让大人学习运用手法去表达自己想表达的东西，也就是创作这件事。如果你是要创作人的人，那就加入美术社吧。P.S. 教室很漂亮，很漂亮哦。教室很漂亮啦。所以要加。